所行逐样的新约基础，也照大能大权能的手，大通行的事，就是摩西所行伫以色列众人目睭前的。以上讲到咱敬敬的老丁义牧师要予咱的信息是跨越世代的福音，跨越世界的福音。请咱同齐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带阮，互阮搁一摆踮伫你的圣殿同齐敬拜服侍。祝愿你的话成做阮生命中间的帮站，踮伫逐个时刻，引带阮行头前的路站，互阮一步一步若看见主你的开路。献上阮的祈祷，靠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免。也这代平安。我想对细汉到大汉，咱踮伫学校运动会的时阵，拢有一个项目是真重视团队精神的。咱知影是啥物无？接力赛。接力赛要走的时阵全部拢紧走了足紧的，有效无？有小可效，有小可效果，但是重点是对。要接的迄个时阵，重点是迄个咧接的时阵，头一个人要走，走到上尾要结束的时阵，后壁要接的迄个人就准备要开始走啊。若是这无接到介好势吼，安怎走拢走袂赢。有当时咱人生来看，要开始较简单，结束毋是简单的事。开始永远比结束较简单。咱定定会当开始，但是咱真少去思考到底结束要安怎。摩西的性命要结束啊！摩西的性命要行到上路尾站啊！伫这个上路尾站的开始，伊遮互咱足侪地名的。伊讲摩西对摩押边洋上尼坡山，上迄个甲耶利哥三对的屁事甲山顶，伊讲足侪。地名通常咱读圣经看到这段直接跳过。通常咱读到这就直接跳过。有当时咱爱颠倒并来想，为什么伊爱写遮侪地名呢？伫这个每一个地名的过程，咱想一件代志。有当时咱到一个年纪了后，虽然我看起介少年，但是嘛，小可有。经过几十年的时间，到一个年纪了后，咱常常会想要做一件事是啥物？会想要去返去过去，我自细汉大汉的迄个所在，可能是我细汉所住的迄间厝，有可能已经无伫遐，但是想要过去看，想要返去看迄个我自细汉读的小学，想要返去看一下。虽然老师拢无伫啊，虽然。整个的环境可能拢无共款啊，但是咱会想要返去看。为什么咱会想要返去看？当咱返去看的时阵，咱就开始有一寡记忆的点伫咱的头壳内底开始走出来啊嘛。开始伫咱的故事开始走出来。这个所在是我细汉出去遐甲朋友佚佗的所在，有可能这是我踮伫遐跋倒的所在。有可能迄是我踮伫遐，搁做啥物的所在？咱会想足侪过去的故事。咱用安尼来看，摩西的性命到伫人生的上尾站，上帝带伊上无共款的所在，咧看所行过遮的路，遮的土地对摩西来讲，毋是无记忆的，因代表的是踮伫这一切每一片的土地顶面，发生过啥物？捌经验过啥物？特别对整个以色列人来讲，这个代表啥？有可能有苦难，有喜乐，有顺服的时，有背逆的时，有得胜的时，有犯罪的时。每一片土地拢在讲上帝甲以色列人的故事，也踮伫每一片土地顶面。咱看到整个的以色列人受到上帝的塑造，互整个以色列人会当活出一个无共款的生命。耶和华踮伫遐，伊对摩西讲：“这就是
我阿伯拉罕、以撒、拿国就抓应允的土地，我要将这个土地赐予你的后裔，总是安怎？伊无法度踏着迄个土地，但是上帝讲，我即马互你亲目睭看到啊！毋那是看到，上帝互伊看到这片土地，也对伊讲话，互伊听到应允。所以摩西看到应允，听到应允。圣经甲咱讲，伊到120岁拢安怎？啊，目睭无花，啊，体力嘛无衰退。这咱想起来真正足困难的。可能即马即个年代吼，像我即个年纪，因为电脑看伤济，目睭就开始花啊，毋免到常年，少年人目睭就已经花啊。啊，力量呢，嘛定定因为可能生活无介正常，所以体力拢比过去搁较歹。但是上帝到遮对摩西讲，伊目睭无花，力量无衰退。上帝互伊亲目睭看见，这就是迄个土地。然后上帝也对伊讲，这是我所应允互你的。有看见，有听见。后一秒，上帝讲：你的任务结束啊！你的任务结束啊！上帝互摩西就死伫摩押地，埋葬伫遐，未来交互后一代啊！摩西的离开对以色列人来讲，这是真大的 shock， 因有真大的悲伤，因为着性命的失去在哀伤。但是另外一方面，因搁较烦恼啥物？毋是干那迄个过往的人啦尔，因搁较烦恼的是等咧，摩西离开啊，过来咱要安怎做？因开始咧烦恼家己的未来是啥物？踮伫遐咧哀哭，踮伫遐一直为着摩西的过身，踮伫遐咧哀哭。30天了后，这一切才过一段落，路总算是爱继续行落去的。这个时代已经结束啊，但是这个时代的结束也是另外一个时代的开始。未来未有摩西甲因做伙，因爱面对家己心内底的失落，面对家己心内底的惊吓。咱的生命继续爱向前行。这个时代的结束，咱什么时阵会感受到呢？随着最近的气候开始咧变换，咱逐个人心内底嘛开始咧烦恼，因为咱不断拢听见讲，今年秋天到冬天有可能整个疫情会过来。看起来，原本咱过去这几个月已经恢复到真正常生活的台湾社会，有可能随时会搁进入无自由的中间。所以今年对侪人来讲，咱若是将眼光放较远的，检菜这是一